本期讲解一个公众号 AR 爆玩项目，国学赛道大风口，小白轻松上手，单日稳定变现500以上的一套教程。利用 DeepSeek、Kimi 等 AI 工具生成文章图片，熟练之后10分钟一篇文章。看中公众号流量主的收益，后期可以开这个课培训公众号项目，操作十分简单，每天规定30分钟就可以。公众号机制改了，现在玩的是推荐机制加赛马机制。影响流量的标准，第一是标题非常重要；2是内容突破阅读量是关键；3是其他，停留的时间、转发、评论等等都是有的。做公众号 AI 爆玩的核心是不惜一切手段获得推荐，然后挣流量主的钱。选择国学赛道的原因是国学赛道公众号群体是中老年用户，因为赛道足够垂直，所以阅读量是非常稳定的，几千左右。素材内容容易获取，方便持续输出在公众号受众群体大，微信公众号上中老年人占比非常大，26到60岁中间这个群体占80%以上课程包括项目介绍、前期准备、项目实操、变现方式、注意事项都有详细的讲解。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课程，一共是5节视频课程，尤其这个实操课690多兆讲的非常清晰，视频非常大。还有这个需要的这个工具箱也全部都有提供，AI 指令、网站加工具都有的。如果需要本套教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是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国学赛道，或者是公众号 AR 爆玩，或者是国学赛道大风口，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